最后呢，先体验完了之后，我们就来看到底 FocusGuide 它存档的时候，专案档是长什么样子，还有它可以输出哪些格式哈。来，你从上面这边有没有一个叫保存？就是这里哈，它的专案档你把它储存下来。OK， 那就看你放在哪边。比如说这是。OK， 存档，所以你可以先看到它的副档名应该叫 FS， 好，在这里，我刚存在左，哦，有在这里，有没有？在这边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？我们来看它做输出，这里上面一样有一个输出，你把它按一下。好，它主要可以输出这些。还蛮特殊的，对不对？还蛮多的。不过呢，国际版哈，在它 3.0 以后，以前 2.0 还可以输出比较多，国际版的部分 3.0 之后有限缩的，就是只能输出到云端。3.0 以后，好，只能输出到云端。但是我必须跟你讲，如果你是用那个简体的那个版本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。六个都可以，所以其实我也蛮建议大家，如果你平常要用，假设你要比较多的多元的输出方式，你就用简体版的就好了。简体版不是代表你要用简体中文，你一样可以切换成我们讲的繁体中文，就跟这个版本一模一样。好，只是说就是它的授权方案不同，这样了解意思。嘿，那以我们这边来讲的话，就是国际版主要输出这一个，那你就按下一步。下一步之后呢？你要放在，你可以自行决定要不要公开显示，也就要不要对外公开。即使你传到上面去，我不公开，那么你只要就是自己登录到网站上。我们刚刚不是有注册一个账号吗？那个账号在网站上一样可以登录哦。哎，你就可以像你看到我的这边一样，在这里。我刚刚有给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看我的？有没有？我登录了。你会有一个个人的啦，那因为我这边虽然没有登录，可是我这些都是公开的，所以一样看得到。你还可以还是可以进到这边去做管理，好，还是可以进到这边管理哈。那我们呢，在这里看一下，好，你这里你要记得要选一下你的分类，就是你这个简报是属于哪一个类别的啊？比如说我们是跟电脑有关的，那么预设加载的内容就在这边，这里有一个标题，有没有？哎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就是我们 loading 的时候，假设在线上展示，它就会有一个这个。那你要什么样的内容哈？然后呢，这里你的基本资料，看你要不要留下来。请问你们在做 PowerPoint 有没有这个资讯？摇头，表示没有考过。微软有一个认证 ，MOS， 这个。包括 Office 里面全部都会有，包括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， 通通有，在哪里？你们好讨厌哦！我怎么有一种觉得你们都没有学过 Office 的感觉？你看一下，其实都会有啦，只是你们平常没有特别注意一下。你们有没有自己装过这个 Office？ 啊，没有啊，因为都别人装好的。其实我们在安装软体的时候，它有输入什么？就是做，就是拥有者是谁嘛？那些资讯事实上在你建立文件的时候都会把你弄进去啊。我如果没有记错，应该是在这里有一个叫做，假设我开一个新的档案，新增，在这里有一个选项吧。是哪一个哈？进阶，这里，它有一个那个啊，就是跟使用者有关系的。哎，我有点忘记了，因为新版本那个位置不一样。反正就是有那个位置啦，等一下我找一下好了哈。所以呢，我们 focus 在一样。那我会建议各位，如果你想要公开的话，这个最好要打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跟关键字有关系，因为它这些是会是属于文字，搜寻群会找到。所以如果你希望公开的，
要增加知名度那一种啊，一定要把你的关键字下好，标题弄好，然后这样子呢，人家才会找到你嘛。这样了解齁？你们没有注意到我给你们的简报里面，我下面好像有放一个东西。哎，我这里，哦，这个没有放，但是给你们我有放，对不对？有看到我有买关键字呢。老师也要行销好吗？我真的有买关键字，但是呢，我买的关键字目前最贵的哈，如果你点击一次，要8.9块，最贵的话啦，但是通常没有那么高啦。好啦哈，所以你记得就是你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会建议各位，你最好是有加，其实这个对各位，如果你想要公开的时候会有帮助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那我们就这边把它存起来。这里有高级选项，有没有关键字？是不是就打开了？它下面这个描述会自动抓你里面的文字内容。好，抓你里面文字内容。如果你不想要这些，你可以自己再打。那我们就按输出，它就会开始传送到云端上。好，那你可以自己决定要不要公开。不公开，反正至少就你自己看到。好，就你自己看到。所以我们刚刚呢，从刚刚到现在，这样整个流程有没有比较清楚一点的？所以找好范本是成功开始的一半，对吧？因为后面就算不会，至少范本也好看嘛。好，来还给你。